好来，我来看这个超商的部分。进前有先到超商主文3倍券的民众，早起的9点开始来领。最开始领的时阵，网络真顺。有民众讲，这个机台的操作3秒就完成，所来到柜台签收，都需摕到烧烫烫的3倍券咯。也毋过，才过半点钟到9点半，因为全台湾各地瞬间领券的人太多了，造成超商的机台网络大塞车。来，你好，早安。顺畅吗？我觉得非常的顺畅，就是你点那个快捷键，然后就是健保卡上，因为它券就出来，我来不及反应，券就出来，就可以直接到柜台领取。网络正顺，超商透早9点开始领主文的3倍券，抢头香的民众用机台点选，提进经济3倍券的专区，插健保卡，还是拍身份证的2号甲简讯领的号码，确认了后，就使印一张单仔出来，摕入去柜台对资料签名。3倍券，我给你核对一下，这个5张200，4张500。你甲看3倍券，就使轻轻松松摕到手。可能不到5秒吧，就是无脑操作就可以印出来了。虽然超商真大心有设一个专属的领券的柜台，是讲网络呢，伫9点半左右，健保卡插来插去，机台就是唔插你。因为现在很多人在使用，那请顾客稍等一下，待会就可以进去了。然后我按3次。对。这个全台湾上界大的购物节，就叫民众收钱抢，经济部赶紧提出3倍券较晚期的抽奖活动。只要你是纸本券的使用者，第一题出注文伫10倍以后才去领，也是用数位券7月30下晡4点前去设定。圆山饭店有大房券10张，大家溜。上大奖是环境套房1枚大房券，这价值有34320块。看在钱份上，这个领这个3倍券唔免收青狂。较晚去的好康的较侪。